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胡子老爸。今天我们来试吃评测这款韩国的辣鸡面。辣鸡面，辣鸡面，不是那个辣鸡的辣，是辣鸡面。对，这里有中文，这里有写着要超辣鸡肉味拌面，就是简称为辣鸡面。总听起来有点奇怪，辣鸡面，对，就是那个辣鸡面。我觉得我自己还是比较能吃辣的。我看了很多就是博主啊拍这种什么鬼椒面啊、火鸡面啊，感觉就吃得非常辣。今天我也很好奇，我在网上买的这一款这种韩国的辣鸡面是5.5元，这样5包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拆开来看一下，包装都是黑颜色的。来自韩国的泡面，哇，上面你看，它这边特地有写那个哈朗的标志，因为欧洲很多这种有穆斯林啊，穆斯林都是吃那种清真食物的，所以说它包装上也特别有标志这种哈朗。然后就是这样一包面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煮面，走。喂，你干嘛？不能放调理包，先煮面。盖起来啊。还没？好，可以了。把水倒掉。全放，全放。赶快搅拌。对，搅拌啊。还没，还没。可以了。现在来试吃一下由金城武亲自指导做的这个韩国辣鸡面，到底辣不辣？看上去红红的，大家看一下，哇，这辣鸡面看整个都是感觉红红的，很辣的样子，有一层红油一样的。韩国拉面，我们先来试一口是什么感觉。我还没吃，鼻子上已经开始有点冒汗了，是有可能是心理作用。好，试试看。第一口上去是有一点点甜味的。哇哇，来了来了来了，我感觉到辣了，感觉到辣了。慢慢的就那种辣的味道出来了，一开始是甜口，然后就是那种辣的，哇哇，还是有点辣的，还是有点辣的，赶紧先吃完。哇，这样吃还行，这样吃还行，但是一停下来就辣了，又又辣辣辣了，又辣了又辣了，赶紧吃的时候是甜的，然后就是辣的。哇，有点辣，有点辣！哇，这个面有点刺激，有点刺激。大家可以看，脑门上开始冒汗了，已经有点发亮了。脸都有点变红了，哇，嘴巴，哇，嘴巴怎么像涂了口红一样的，红红的，哇，还有一口，还有一口，哎，还有一口就吃完了，哇，好辣，好辣。最后一口，最后一口，哇，啊，干完，干完，哇，我嘴巴都麻了，我真的是辣，真的是辣，啊，整个嘴巴都麻了，我看脑门上都开始冒汗了，啊，嘴巴都红红的，啊，不行了，不行，不行了，告辞，我先去。
大的时候就要喝牛奶。哇，感觉嘴巴都是麻的，现在。再来一杯，再来一杯。哇，真的是辣，真的是辣。哇，整个脑门都开始冒汗了，鼻子都冒汗了。哇，这个韩国的辣鸡面真的是好辣，哎，眼泪水都辣出来了，眼睛都开始出眼泪水了。好了，今天按照金城武的方式做了一遍这个韩国辣鸡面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胡子老爸，喜欢我的视频可以订阅、点赞、加分享、比数。Thank you.